天福最近更新的很频繁，今天刚上线就领到一大堆衣服。本来是想来皮城秀下皮肤的，没想到皮城来了那么多人。二楼窗那里落下了一个 zot， nice， 直接把他补掉。不出意外的话，他队友肯定会过来替他报仇的。果然被我猜中了，这家伙还想从我面前逃走，揍死你！躲得了初一，躲不过十五，他肯定还在房子里躲着。让我找找人在哪儿，看到他了，揍他！嘿嘿，这就很 nice。Phil 那边跑过去一个，那我肯定不能留他。完美，又击倒了一个，先去把他们补掉。钢铁门房又来了一个，看样子应该是他们的队友。管不了那么多，打你就完事儿。走，过去舔包去。让你们瞧瞧，光子送我的玛莎拉蒂，一辆蓝色的玛莎拉蒂跑车。虽然正式服有辆粉色的，但是白片的玛莎拉蒂开着就是舒服。哎呦，后面有车过来了，还是一辆奔奔，那我就不能留你了。Nice， 过去舔个包。包也舔完了，可以开着白片的玛莎拉蒂追空投去喽。空投就落在了附近，前面看到一个队友，快快快，集中火力！漂亮，过去舔个包，美滋滋。后面的空投也落下来了，咱们赶紧开车过去，一路畅通无阻，还能舔个空投。我去，左边来了一辆玛莎拉蒂，队友快快快，集中火力揍他！他们把车停到了斜坡下面，啥也别说了，弹就完事儿。完美，灭了两个，趁着兵要他命，冲过去收拾他们去！嘿嘿，这回包全都是我们的啦！前面又落了一个空投，乔人儿过来了，前方有危险，他们躲在了房区附近，走，开车追上去。又来了一辆吉普车，看到了，这就是氪金的力量，直接把吉普撞飞了，跟他们拼了。完美，又灭了一队，有车过来了，盘呐，我去，差点就把我撞死了，不过最后的还是落在了我的手中。马上就四圈了，现在紫圈周围逛一逛，说不定会有意外惊喜。果然没有白来，前面空投那里看到人了。妈呀，房区那边又人，算了，先去把房区的解决掉。我根本就占不到便宜，直接过去攻楼。他们就在旁边车库里，他们就冲过来了，跟他们拼了。完美成功吃鸡。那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